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魅力之声那边。那边是节目，我是阿哲。今天忙的是 Grand Theft Auto 4侠盗猎手4。然后我们现在就是成绩，就是上一次的任务嘛。上一次就是那个，哎，已经不想再讲那个任务，实在是。反正就是我们就是继续了，然后我们就已经逃过那个警察的那个追杀了。所以希望这次不会爆了。如果再爆的话，那我真的是不想玩了。反正就是我们现在已经破到了这个地方。然后我们是不是应该走到上面去啊？等下这档很烂嘞，这档是烂烂的。他不是指示我到这边来吗？啊，不管了，反正呢，我们这次应该是可以那个了，可以比较那个，可以比较顺利的过去。然后，好了，那应该是走这边没错。哎，而且我们现在没有那个没有警情了，所以我们应该是躲过警察的意思喽。应该是这样啦，所以我们应该就是很。可以很顺利的，就是直接破完这个任务了，非常让人家高兴啊！对，像这一次不会出什么事情就好了。对，我们就是要走上去。哎，等下，这次咋烂了？这次是烂烂的。然后我们就是回去那个我们要去的地方。我们要去的地方是，这里还好啦，就是一直往前走就是了。对，好，那现在就加速吧，这样比较快。这感觉真的很爽，超危险的，我们就用保持这个速度，不行不行。对，然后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如果你一直撞人家，如果你撞人家太大力，他就会这样子。你有听到就是一直在哔哔，就那他那个喇叭一直按，因为他死掉，然后他的头就一直靠在喇叭上，因为他死掉嘛，然后那个喇叭就一直发出那种哔的声音，对。也是算蛮好玩的一个设计吧，对。然后讲到车的撞击，我就想到那个最近那个 GTA 5不是出了吗？那个啊，其实也出一阵子啊，就那个 Grand Theft Auto 5出了嘛，对啊，这应该是很多人都知道，因为太有名了，所以就是一堆人都知道它出了嘛。然后就因为有些人就问我，就跟我说啊，为什么你不玩那个 GTA 5呢？对，不是我不买，而是因为他没有出那个 PC 版的，他目前还没有出 PC 版的，就是那个，对啊，他只有出 Xbox 跟 PS3 版的，可是我家刚好又没有这两个东西啊，所以就只好等 PC 版了。然后就 GTA 4来讲，就是他之前是那个，他之前是也是就是 Xbox 和 PS3 版，就是出很久好几个月之后他才出 PC 版的，其实这是合理的啦。因为就是 PC 版考量到，你看 PC 有一大堆规格嘛，我们先听一下好了。我们先听一下好了。所以应该是很顺利的破完这任务了，没错。然后我们好 save， 所以我们拿了多少钱？反正我们拿了很多钱了，因为这毕竟是一个很。毕竟是一个非常对啊，非常辛苦的一个任务哈。我就继续刚刚讲的话嘛，就是像那种 GTA 5，它那个 PC 版，好烦哦。I thought I told you to lay low, to keep your head down. Hey, sometimes I just can't help myself. 啊，好，继续。反正就是那个 PC 版，它因为 PC 有一大堆种嘛，然后 Xbox 和 PS3 不是就只有没几个机型嘛，然后 PC 版它就是。规格，你看每一台 PC 它规格都不太一样啊，所以那个制作者就真的很辛苦，因为他要针对每一个规格去做那个 GTA， 就去做他的游戏，所以就是非常辛苦的一个，对吧？反正就是非常辛苦啦。所以其实我也不会去催他还怎样，因为我知道这很辛苦，就是你要针对每一台电脑，就是让每一台电脑，当然也是要规格够好，反正就是让每一台电脑都能跑这游戏，所以这真的是还蛮辛苦的。对，所以我们就慢慢等吧。对，然后我们这一次我觉得要来一点不一样的。对，谁啊 ？Unknown caller。Nico, my boy, this is Packy's brother, Gerald McCreary. Jerry, how's it going? Good. Got a little business opportunity I need your help with. Come and see me at my mom's house. The back entrance. 看来我们要去找一个人了。看来他就是这个剧院是谁 ？Gary。Gary， 不是那个 IP 的那个，没有了。反正对，反正 GTA 我们就慢慢等吧。所以就等在这个时候，我们就先玩一下 GTA 4，因为 GTA 4真的是也是做得很好。
这款游戏大概是零几年出的、啊，2007、2008年出的吧？对啊，而且你看2007、2008年出，它的游戏就这样子这么吃资源了，所以可以想而知，当时这款游戏一定是那个怪物吧，应该是怪物级的大小。你看这款游戏就 GTA4 就已经占15G 了，15GB 了，超大的。然后为什么那么多电话？是他刚是怎样？哦，哟，天啊，好像要找一堆人哎，我应该不用去找他了吧？啊，反正没关系啊，我们先找这个人。天啊，这集要破的任务好多。Just you and me. Come in. Beer? No, thank you. Oh, I agree. Let's have whiskey instead. Packy swears by you. Absolutely swears by you. Yeah? You handled yourself well on the bank job. Oh, we have to know. Okay. Oh, 呛到。最高的帮你。In the ancient era， 所以对啊 ，pick up the bomb， 哎呦，炸弹，什么就来点刺激的嘛，看来是这样哦。然后我们就上去我的车子，应该是这一辆吧。对啊，哎，然后之前不是众人有血迹吗？那血迹可能过一阵就不见了吧。啊，不管，反正我们就是要过去了。然后 GTA5 固然是不错啊，就是很多。像T5什么都是有变更好了，然后唯一让我比较不满意的一个严重的缺点是那个，也是很多人觉得不满意的，就是他的那个他的车辆的撞击那个系统，我觉得他车辆撞击系统变得更烂了，甚至比之前那个 SA 版本还要烂，因为这 GTA 5那个撞车他没有那种，你看，因为他 GTA 是让那种逼真的一个那个凹痕，就有时他是那个比较不明显的痕迹啊。可是我觉得为什么会这样，我也觉得很奇怪，对啊，不然我们就拿起炸弹来。像其实他那个车辆撞击真的是做得非常棒，你看这个整个奥运都他是做得特别好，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啦。对。No one walks away. It's easy, right? So easy. I don't see why you ain't doing this yourself. Nico, I wouldn't trust myself with this task. You ain't got a gallon of whiskey in your system, and besides, you're being paid, ain't you? Call me when it's done. 啊，我刚才看他手机，啊，还做得蛮逼真的，虽然这是我改的，对吧？是装模的去改的。然后，对，那我们就走吧。刚好像一度发不动引擎是吗？好，那我们就过去，可能又要来一点刺激的了。对，谁知道？我们就上去吧。然后就来到这个地方。哪边啊？哦，这边。好了，所以我们今天任务可能要破很多了。哦，不要那么匆忙吧。然后上车是很慢，我想换点好一点的。那算了，没差了，反正我也可以让它变快。咻！不要GTA 5它的撞击系统真的 ，GTA 4啊，它的撞击系统真的很逼真，它整个都做得很好，然后就不应该逆向的。好，不管了，然后就过去吧。快点走，快点，用最快的速度。啊，我是故意的。啊，继续走，我车子快爆了。啊，我车门也掉了，实在是，不管了。要求快速一点，瞬间刹车，不错。
好了，那我们就聊到这边吧。这边有个小特技的地方，而且我之前已经刷过了。对啊，啊，这个不好了，这个好像不够漂亮的样子。对啊 ，not good enough, but some job has been completed before。对啊，因为我之前就已经完成过了，所以这次只是跳好玩的而已。对啊，哇，好远哦，走开！啊，对，然后刚是不是那个车子是不是那个有一点就是发不动了？因为车子如果严重后那个损坏的话，它有时候就会发不动。然后之后就完全发不动了，然后之后就起火，然后就爆炸。然后 to break it with the bomb， 所以我们要拿那个，是我们要拿什么？要拿炸弹是吗？还是哪一个？还是用这个这样子吗？对啊，我们是要干嘛？我搞不懂要干嘛哎。他说是要，不是啊。我们有没有那个炸弹的东西？看人都是没有。哎，哦，按 E 啊，这边有这个。Press E to break。啊，按到 F 了。啊，按 E 按 E 按 E。过去啊，过去啊。哦，有了。第十炸弹。Get the vehicle and move away from the， 就是我们要赶快走。要来到这边去吗 ？Get a car， 所以我们就要一辆车好了。那辆车感觉已经快要爆掉了，所以我们就弄一辆车子来，这辆好了。好了，就过来这边，然后要爆了，准备要爆了，找刺激啊！At least it's better than dealing with those fucking drunken Irish bastards, though. Forget about it. 他们就这样开走了。Follow 人之类的，好，你就 follow 他吧，就是不要让他知道你在跟踪他，所以我们要跟他有一点距离。对，这也是蛮困难的一个任务。之前就有跟踪过，然后就很多次都失败，不是太近就是太远，超烦的。所以不能太远，也不能太近。反正就是要求很高了，我们大概就是大概小心的开一下就好了，对。然后开车也要正常一点，不然他会发现。他带他去哪里啊？我觉得这应该要一段距离。这应该有一段距离，然后这任务可能也要过很久，看来我们这次的时光可能又是全程过任务的，不然我想要给大家就是用一个蛮好玩的东西，如果不行那就下一集吧，对吧、啊？嗯，好，然后讲到 GTA 5，还有什么 GTA 5可以讲？对，其实就好像有分三个角色是吗？反正就是不是只是一个 Nico 了，就是有不是只有好几个 Nico， 我想怎么办？就是很多人物了，反正你就是有不同的第一人称嘛，就是每个人都有不同的任务要破的样子。对，我也不是很清楚了。对，哎呀，忘记关广播了。哎，这可能要形成一个习惯了。我每次都要那个注意一下，哦，太近。好，他们走过去，那就开过去吧。好，走开了，应该是靠到了。哦，好，靠到了吗？不能太近。把它用完过去，好远哦，超远的。哦，好烦哦，不能开快一点。对，然后如果 GTA 5 PC 版上市的时候，我也不知道我电脑跑不跑得动。现在是还好了，不过我不知道之后可不可以。希望跑啊，
You waited back off. 你看，如果太近的话，下面就会写说那个，就是你最好后退一点，就不要让他发现。然后太远的话，他就说你太远了，然后怎样怎样的。然后过一阵子之后，他就跟你说那个，就是你失去他了，然后就已经那个，对吧、啊？你失败了，因为我失败，然后你就要再重追一次，非常的麻烦。哦，好远哦。对，然后这个暑假特别，不是这暑假，反正就是这个假就特别闲啦，因为刚考完试嘛，所以我就是一天拍了好几次实况。你们可能看到这部实况，应该是蛮我拍完了，应该一个礼拜后了吧。原因就是这里面应该是库存了，因为这礼拜特别闲，就搞一拍实况，不然这之后就没时间了。好了，反正他到这个地方去了嘛，对。Go to a safe point and detonate the bomb. 所以我们要到安全点地方去那个启动它的炸弹，那就这个地方嘛，就这个地方。Call Gary to detonate the bomb. 什么要打给他 ？Phone book Gary. 啊 ，detonate. 准备看好戏吧。连我也吓到了。哦，赞了。一整个爽啊！他要的 rene 啊，所以我们要那个放爆敌人是吗？这还不简单。射爆你要，射爆！哎，这个桌子有点坚固。不行，我这个快爆了！走开！哦，还有这边，我爆你啊！然后还要 lose the wanted level， 好烦哦。我们就赶出去吧！哦，出现！哦，让我轮胎爆了。对，你看，如果你就是你的轮胎受到枪杀的话，它那个轮胎太震，它就会爆掉。它就只剩下钢筋在那边，然后就一次就变很难操控。啊，我受不了了！对 ，Control 加一就是那个修复车子，就是一个蛮作弊的功能。反正我们就是快点走吧，反正这个两颗星一下就可以解决掉了。哦，然后一直撞到电线杆，车子会受到损害的。哦，就跑掉了。哦，你看前面没有引擎，它这样是引擎在后面，所以比较好了。因为你如果正面撞击的话，就比较不会受到伤害，车子比较不会爆炸。对啊，然后警察应该一下就躲好了。这样一下就躲掉了，我们就停在这边，因为前面有警车，应该快，对啊，没有，很好，加了9000块，非常的顺利。好，然后还有什么 GM 是什么？不过这个地方我们应该不要再去 Gary 那边了，反正就是我们，然后这个 Derek 我觉得应该也是之后再破看。对，我们先来点好玩的好了，就是我们这个第一的那个，我们下集来弄，然后再打给他，那我们就等他讲完。Jerry, I hit the Ansel up his crew real hard. Everyone got taken down. The rest of them should think the Albanian muscle is making a play. Yeah, I knew my brother was putting things in a bug. They'll be at them elbows in no time. That's step one of the plan's complete. Come see me.我刚刚在玩导航，要这样子原地导航，就是上和下，然后就是再配一个左后右就可以了，对吧？这样就可以少一点特技。可是这样不好了，这样
这样好像你打完太久，那个车子也是会爆掉，它那个轮胎也是会爆掉，然后就像刚刚那样子。对，然后我们要玩什么好玩的呢？我们来玩就是之前一直要就是之前一直要玩的那个，我们打给一个人，他叫做 Lucy。对，之前我们不是刚刚有很多那个吗？很多那个优惠还是什么的，然后就是 race。对，我们今天要玩赛车。我们今天主要是玩要玩赛车，这是一个蛮好的地方。Nicky, I got another one for you.Destroyed the last one. I love you, man. You'll be racing in South Algonquin. Punish those bitches. 对，然后对，就这样。反正就是不要太常去赛车了，因为反正就是偶尔去一次赛车，他就会跟你说好啊，那你就赶快来了这样子。对，然后不是就是希望我赢啊，因为他可能下的赌注是我哎，然后你看这个人又挂了。你看，如果他死掉的话，就会变这样，就是他那个喇叭就一直响，对，然后你看他就死在这边了，然后我们拿这辆好了，拿这辆来赛车，然后也是蛮不错的，拿这辆来赛车吧，然后修复这辆车子，然后我们就往前走啊，很酷的哦，拿这辆车来赛车，计程车有没有搞错？不要小看我，我可是很厉害的，就算是啊，没有了。我本来想说，就算是烂车我也可以，不过好像不行。哎，这边有一个特技，哦，有没有够啊？不管了，哎呦，引擎盖不要飞掉，好惨！你看这个 GS 这种引擎真的很逼真吗？这种凹痕是好像 GT 我就不怎么明显。我觉得这之后要改了，我觉得这之后就这样 GT 我如果是这样，那真的是。失去一个我很想买的一个欲望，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人。然后在哪里啊？我装完车，然后他警铃就响了。然后这边哦，走这边是吗？前面是工地。惨撞了他。等下这个人为什么没有被我撞？奇怪。然后在哪边啊？哦，等下。我刚刚忘了几块，我每次忘记关广播是怎样啊？然后到这边嘛，然后到这到这边，还有多远啊？这太远的话就啊还好，快到了，把车辆给修复一下，然后等下很快就要开始，好期待哦！对，然后我们这集就来玩赛车吧，就前面这几辆。对他那个赛车会跟你差不多等级的啊，对，就是你拿烂一点车，他也拿烂一点车跟你比，因为这样才比较那个、啊、公平，对啊。然后这些车就是你要赛车的人，然后我们现在就尽量不开秘籍了，因为这才真正的好玩。虽然有时候我会开秘籍，然后让那些车子都爆炸，这样很好玩。可是那些车子爆炸的话，你那个任务也失败了。对啊，很奇怪，你把其他事搞不好，他居然还失败，很讨厌。不管了，反正就是这样子走，然后一下就把他们甩在后面。这时候我们应该要停下来等他一下哈，对吧？停下来等他一下好了。哦，超完了，然后就这样子撞，耶，撞到了，爽！啊，我不知道这样什么爽的，可是就觉得很爽，就是。然后走开，走开，撞。哦，差点翻车哦！啊，可恶，你居然没有翻车，好讨厌！好，我们现在是第几名啊？哦，第四名啊，就是大家看到吗？就是有那个名次的地方。啊，第二名了，就是差前面那个人。对，然后大家知道那个箭头就是你接下来要走的方向，所以我们就是要这样子稍微弯一下。然后我们要走三圈，就是三圈嘛。然后不打滑，该死的打滑，快走快走快走！啊，现在有点想开秘籍。啊，可恶啊，别人离我好远啊，讨厌死了！干，我们还是走快一点啊！啊，要走这边是吗？这边到底是哪边啊？但那个方向有点奇怪，还有一时不知道我们要走哪里。然后再走这边嘛，
等一下，其他前面人在哪里啊？我真的很怕，我真的很怕我失败，因为只要你第二名就失败了，非常残酷啊！我们都这样走，快一点啊！然后接下来往哪里？一直往前就是，所以我们就尽量快一点吧。希望不要变第二名，不然这样很糗的。要往这边转。哦，不要，不不不不不！在搞什么鬼？哎，我们现在变第一名了。然后我刚刚什么是超过他的？你自己搞不清楚，我什么时候超过他的？对，然后听到这个声音，就是说我们已经过了一圈了。所以圈数就这样了，其实也没什么。所以就稍微可以放慢一点速度，然后等他。哎，他来了。所以就我们尽量走吧。走开了。哦，一颗星了，什么鬼啊？为什么帅帅帅可以一颗星？这不合理啊！好，然后我们就这样走快一点。然后后面好像还是跟离很远啊。对啊，好像根本就是不用怕的那种。我在想要不要等他一下。好，那我们等他一下好了，等他一下，让这样才有良心嘛。对，好，瞄准他，撞你，撞撞啊！没有，没有撞到，没有撞到啊！可恶，可恶，可恶，可恶！好像一下就跑到第三名去了，好讨厌！这是。哎呦，然后又变啊就是生气，不不要不要撞树，不要撞树，等一下啊，好想要作弊啊，好想要让自己开快一点哦，我很不紧张，哎，撞到了，撞爆你呀，爽，这样撞爆别人才爽啊，啊，引擎盖快掉了，嗯，然后这个地方也好难，我们要不要让它撞一下？他应该会走哪里？对，假工，假工，哈哈，啊，坐一辆车好可怜哦，就假工那辆车，超可怜的。哎，不要走，不要走，哎，车门掉了，没关系。来呀，我就这样开慢一点啦，不要超过我，不要超过我，不准超过我哈，不准不要超过我了，不准超过我，听到没有？不准超过我。哎呦，这样才刺激嘛，这样才有比赛的感觉啊！有时候玩赛车游戏就要这样。如果游戏太简单的话，是如果你一直，就是如果你一直低迷也不好玩了、啊。你要有时候让他们才这样才有竞争的感觉，对啊。然后我的那个车子又快爆了，现在不是要爆炸就好了？可能如果骑我的话，我可能就要那个修复一下。对，不然这样，如果自己骑我的话，那你这个比赛失败了，很讨厌。啊，又一圈了，最后一圈，这个可能就不太适合去那个礼让他们了，因为这样到时候他们就追上了，然后我到时候赶不上，就很糟糕了。然后每次都喜欢超捷径，还蛮好玩的。对，然后这个直接我们就快快的过吧，就用最快的速度去破。顺便考一下我的开车技巧，这个要慢一点，对，然后再加速，好，再冲，然后最后是不是要一个蛮大的一个转弯？所以我们就先减速一下。然后再用这个比较大的角度去玩它，这样会比较好，对吧、啊？就这样。哦不不，我看技术很好，我看技术很好。哎哎哎！啊，如果这时候去非洲并不可能，因为如果你翻车的话，那你真的就是悲剧。如果你没有打命胶，那你就悲剧了，因为这样翻不回来，除非有其他车撞你。不过这个几率很少，就是对啊。所以我们应该是可以顺利的过了。
他们好，还是好远的地方，不用担心了，这是一定过的，这是一定过的啦。你在哪？我看到人，半点影子都没有。好，就冲吧，这边就可以开快一点。然后就这样冒着烟的赶快走，有点好笑，怎么感觉有点好笑？我应该是时候转弯了，对，这个地方要转。现在就尽量不要玩甩尾，因为甩尾还不太厉害，对吧？哎，赢了，要不要等他一下啊？不要，到时候他们突然冲过来，好，就这样赢了，帅气呀！太好了，所以我们这次比赛就这样赢了，非常的顺利。是，然后 Brucey 就对你感到很感，对，因为你赢了嘛，所以他就会很高兴这样子。对，对，然后对，差不多就是这样。然后我们这时候就到这边结束了，就是非常一个圆满的结局，至少比第二集哦，第三集啊，至少比第三集好多了。对，然后我们这时候就到这边结束了，那我们下周再见吧，拜拜。整个 OP 啊，开周 B 就根本整个 OP 啊，对啊，哦，等一下，我刚是不是按到了？哦，第六个死了。